开手上的烛光。现在我们下面的朋友呢，也把我们手上的烛光给打开，一起深深的为地球祝福祈祷，让直播线上的朋友也都能够看到我们，把这一份发自内心的祝福透过手上的烛光传递给地球母亲，传送到全世界。现在让我们把心静下来，开始祈福活动。我建议大家可以闭上眼睛，单纯的去感受你的心。大地母亲，感谢你让万物在此生长，给予我们动植物一个家，让我们自由地行走在大地上，感受地球的丰盛与美丽。感谢你，风，你带来了新鲜的空气，创造了流动，让种子可以传播，让鸟儿可以飞翔。感谢你带来温暖的洋流，感谢风的清明。水，感谢你滋润万物的生长，带来海洋里的生物，让水在天地间循环，在身体里流动。感谢你。天空，宇宙的创造，星际的浩瀚，我们从你之处而来，也终将回到所来之处，那里是我们的家。大地母亲，谢谢你给予我们地上的家，赐予我们食物，让我们在你身上成长，在大自然中学会与动植物相处，教导我们尊重生命，开启我们的灵性和智慧。感谢你，我们的大地母亲。在此感谢大家今晚的参与，将大家今晚的感动，我们每个人都存在心中，带入每天的生活之中。我们也邀请您每天给自己一段静心祈祷的时间，感谢大地母亲，感谢自己，感谢周遭的一切，一起将美好的意念频率送给地球，送到全世界。希望世界越来越和平，越来越美好。大家可以透过呼吸，在一吸一吐之间，把我们今天所感受到的最美好的、最值得感恩的能量传送出去。相信今天我们聚集在这里的能量，世界每个角落都能够收得到。再慢慢的透过几次的深呼吸，然后我们慢慢的睁开眼睛。最后我们要再一次的以热烈的掌声感谢在场的每一位工作人员，节悦音响、伯乐文化，还有磊山保险经纪人的志工群们，还有我们蜂巢音乐所有的工作人员，还有感谢我们在场的每一位到这里来参与。今晚的活动圆满结束，再次感谢各位的参与，祝福大家平安顺心，晚安。